大家好，欢迎收看新一期的视频。在中国有许多大大小小的城市，每个城市的发展各不相同。中国有一句俗话叫做人往高处走，水往低处流，因此在那些一线城市几乎是人山人海，人们为了追求更加高质量的生活，因而都选择去那些大牌城市。就算在那里生活的并不好，但是为了自己心目中那份理想，还是不顾一切的勇往直前。很多人都觉得只有那些大城市才是最适合人们生存的，可是大家都不知道的是，中国最宜居的城市是这座。虽然这里的人均收入不到2000，但是交通却非常便利，风景和环境都特别好。这座城市就是三亚。三亚是一个特大旅游城市，当地的旅游资源非常丰富，这里海滩的沙子非常细，风格外温柔。三亚的大海也是格外的湛蓝，因为地理位置特别优越，所以气候和空气质量都非常好，因此每天都是阳光明媚，空气清新。光是行走在三亚这座城市里，就让人觉得心旷神怡。此外，三亚有着非常独特的热带雨林风光，特别适合一些旅游爱好者去探险。还有当地的热带水果也是物美价廉，很多游客都去三亚度假，就是为了尝一尝新鲜、美味又便宜的热带水果。三亚作为一个服务型城市，当地的人均消费是比较低的，人均收入也偏低，不到2000。但是这也意味着三亚的确是一个最宜居的城市，人均收入低也就意味着生活在这个城市里面的人们几乎没有什么压力，他们幸福度是非常高的。并且三亚作为一个旅游城市，交通也很便利，根本不会出现堵车的情况，每天生活在这样的城市里畅通无阻，推窗即见美景，真是神仙般的享受。大家有没有去过哪些比较舒适的城市呢？欢迎推荐。好了，今天就和大家介绍到这里，下一期会带大家去看更有意思的地方，欢迎大家点赞评论，别忘了点击视频右下角的关注哦，我们下期再见。